大家好，你是否对戴耳塞都有过很不好的经验？因为戴了耳塞会觉得耳朵闷胀、头晕，还会听到自己的呼吸声跟心跳声，很不舒服的体验。Dacor 耳塞就是针对这些问题，开发出一个创新的透气式耳塞，完全解决以上的困扰。透气式耳塞不但可以透气，也可以过滤噪音，是一个非常安静又舒适的耳塞，具有下列优点：一、耳朵能自然呼吸，舒适自在，贴合耳道，不胀耳，不掉落，可长时间佩戴。二、不会听到自身的心跳声、耳鸣等杂音困扰，安静舒适，一整夜睡到自然醒。三、可保持空气流通，维持耳道干燥，避免细菌和真菌滋生，引发感染或耳道炎之风险。四、大扩耳塞可以平衡地削弱所有频率的音量，并保留约40-50分贝的静音，让你在安静中仍能感知所在环境中的警示声，如火灾警报、门铃或其他警示声，对所处环境保持安全感的警觉。适用族群：一、浅眠族，容易被小声音吵醒，戴上 Dacor 耳塞隔绝干扰，睡得更沉。二、对有与另一半打鼾者，不再受打鼾声影响，不用分房睡仍保有自己的宁静空间。三、上班族或学生，中午补眠，更有效率，随时为自己充电。四、旅行者，在飞机、火车、饭店中都能拥有安静舒适的睡眠环境。Dacor 耳塞一直以来受到用户众多好评，欢迎大家上网搜寻Dacor用户的使用经验分享与推荐哦。现在就行动，提升您的睡眠品质，选择 Dacor 睡眠耳塞，让自己远离噪音困扰，拥有真正的深层睡眠。只有Dacor睡眠耳塞，给您真正的安静与舒适。从今天开始，享受一夜好眠，天天睡到自然醒。